嗯。很危险。外面啦，它旁边那里会有乱的。好可怕。沙滩这里就不会了啦。射得出来了，射得出来就不会了，沙滩可以了。风好大。那我不能让它比一下。哇，超大的！出不去。没有，那边比较恐怖，所以就不会了。卡在那边。洪波不动，完全不动，风太强了。在那边半个小时。自空了。哇，没有，这里怎么样？应该。哎，不会动哦。完全不动。这里怎么样？